成人开箱今天来到了北荣的大德安宁病房，我们今天呢要来了解一下，到底这个护理师还有他的好伙伴辅助治疗犬欧巴，他们平常的工作是怎么样？在我旁边的呢是资深护理师，同时也是安宁病房这里的教育师，刘小金刘护理师。那么他呢，已经在这个安宁照护这一块已经20几年，对，25年，25年的资历。那除了要聊聊他整个职涯的心路历程之外，过去开箱很多职人嘛，今天我们要开箱职狗、职犬。我们今天的主角欧巴，他是这个治疗犬，非常的可爱。好，欧巴 sit，欧巴 sit，good boy。他是有员工证的哦，北荣的辅助治疗犬欧巴。它很特别哦，大家注意看，它背后这边啊，它的单位是院本部哦。院本部的意思就是层级很高，它是可以在医院随意进出。对，因为院长就有提到说，他是我们荣总永远的这个荣誉的员工。对，所以他其实以前啊，我们带着他在院内的时候，他还会有一点担心，可是现在带着他在院内走动的时候，其实连很多的员工啊，第一线的员工看到他都会一直叫他，对，欧巴，你上班啦。当初你怎么会投入安宁照护这一块？怎么了，欧巴？当时其实我投入安宁照护是因为看到病人的受苦，我的病人痛到喊救命，就所谓生不如死这样。对，他就喊小姐救我，就只为了他的一个疼痛没有办法处理好。其实那时候那个才20几岁的我，其实很难过。那到后面自己心里就觉得说，应该要找一个方式，找一个这个专门的一个专业，它可以帮助到病人的生理。心理。大学一毕业我就转职，就是开始走安宁疗护。最深刻的是什么？就是在安宁照护这一块。哇，我的人生啊，哎呀，欧巴等等，妈妈在分享，你看这个时候就是小屁孩模样。我人生第一个让我印象最深刻的病人，应该是他叫李老师。他以前过去是拿过那个师铎奖，所以很棒的一个老师。然后他在生命的那个历程，他是乳癌、骨转移、肺转移，然后非常的辛苦。癌细胞。对，然后那时候我记得我开始照顾他的时候，第一次我记得，他是24小时必须带着氧气，就是鼻导管。然后那时候我开始做安宁居家照顾。就是都到病人家属家去照顾病人，然后去做居家照顾。那我那时候印象最深刻的是，就是那个老师的这个生命历程，我就陪伴他去完成他很多的心愿，然后把他原本很喘的问题症状控制下来。那他的症状后来被控制下来之后，他还去日本，回到台湾之后呢，我就是觉得完成他一个心愿。那他要临终前，他其实送了我4件旗袍。然后他还送我那个自己亲自手勾的那个这个小朋友的包布巾。然后他跟我说，他说小金，我可能没有办法看到你结婚生小孩，可是我希望这个包布巾是留给你的未来的孩子。它就是一段很哇，这个应该已经20年前。我在去年我到去年终于就是把它送给我从日本带回来的那个饼干的糖果纸，就是那个包装纸，我差不多有25年，我终于把它丢掉。不过呢，你看你在整个安宁照护蛮长一段时间，对，你现在有了好的 partner 出现了。对呀，欧巴治疗犬，能不能说说因为你应该一开始也没想过说，原来宠物不是宠物，就是说动物它也有这么疗愈，甚至呢它可以变成治疗犬，对，就是有这样的工作。接手这个任务的时候，其实我是很兴奋。开始带它的时候，刚好那一段时间碰到 COVID-19 的疫情的时候，哇，那个疫情大家可能更
对，排斥。我们那个时候，包括我们要进医院，每个人全部都要量体温啊，然后对不对？量体温吗？对，然后呢，要有一些感控原则啊，就是非常的 care。所以其实包括我们自己团队在那个阶段，也有一些不同的声音，对于他要来医院。对啊。然后这是一个，第二个部分是民众。我其实被民众责骂过，在医院看到他的时候，他就说人都戴口罩，你为什么不给你的狗戴口罩？狗狗很脏，然后怎么可以进医院？各种声音都有。COVID-19 疫情过之后，我们就开始照顾他，带他。北荣当时呢，把导盲犬欧巴那转职变成了辅助治疗犬，能不能够聊聊这个治疗犬欧巴在我们安宁病房、大德病房这里的工作情况？一开始是有一个家属，他其实是导盲犬协会的寄养家庭，那他的家人呢就来安宁病房住院，所以他看到安宁病房里面病人的一些状态，他就跟我提说，其实应该要有狗狗的陪伴。其实一开始我根本不了解什么辅助治疗犬，甚至导盲犬。导盲犬你在路上可能看到、听到，你会知道。可是我是医护工作啊，我也其实也没有养狗，没有接触。对，我是没有接触的。然后他跟我提到什么导盲犬协会，对我真的是非常陌生。我小时候被狗咬过3次，所以对狗狗是会有一点点抗拒的。其实就我本人来说，我真的必须老实讲，我被狗咬过3次。你知道那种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的那种，我都体验过。所以一方面是我担心感控，然后要跟长官怎么可能答应？然后我怕狗，结果呢，他还是来跟我谈到最后，他就说：“护理长，我跟你讲，我不会放弃。”一开始1个月1次，他们带着狗过来，然后就让我们接触，说狗是长这个样子的，那他陪伴是长什么样子的，先让我们的团队都来接触。你说有的时候狗狗来服务了，在电梯，我们有没有被骂过？医院怎么可以带狗？我们被一个白大褂的一个主治医师骂过，我们的印象是他非常的凶，非常的严厉，因为他就是管一些重症啊、急诊，他管感染，他非常怕那些毛发那些，他其实心中想的是病人。有时候有人会问我说：“会长，欧巴今天来不来上班？欧巴今天来上班。”从此以后再也没有人问小金老师上不上班，他已经不重要了。他默默的接受了这个事实。我懂，因为我跟你讲，我们家要养宠物猫嘛，然后就变成大家都会说，怎么都没有 po 发发的那个照片，已经没有人管我了。是我爸来到这边之后，有时候我们就觉得我们好像要整个氛围就不一样了。对，我爸，我们去找姨姨哦。来，我爸来了哦。欧巴，我喜欢你哦，来这里，偷偷告诉大家，我最近发现了新法宝 Royal Face 逆时奇迹系列，它有活肤露、全效精华，还有精华霜。尤其我皮肤比较偏干，所以我非常的注重保湿。保湿做得好，肌肤自然烹润。提亮肤色更年轻，抚平皱纹超有感，而且气色变好。用心保养，每天都更美一点。美吧。